云林县智慧交通中心揭牌仪式开始，请揭牌。今天非常难得哈，透过我们公务处还有我们警察局通力的合作，那包括我们逢甲大学哈，大家一起啊，针对我们整个交通资讯网络的一个规划跟整理跟设置。那今天我们看到哈，整个智慧交通中心的一个揭牌，也就是表示呢，未来我们的整个交通路况，透过资讯网络的一个结合，我们随时随地可以掌控云林县境内，无论是县道的这些道路，或是我们的国道，大概所有的交通路况，我们都能够了如指掌。那尤其是透过这样的一个资讯网络，然后随时我们大概可以知道，到哪个景点有没有可能塞车，路况如何，这个地方呢有没有施工的情形，或是它的停车这空间够不够。所以我想非常让我们用路人非常非常的方便，然后我想这是一个与时俱进跨越一大步的这样的一个设置。那现在因为经费的问题，所以我们第一期呢以北港朝天宫周遭的所有的这些路网那我们做了一个规划跟设计甚至呢我们在五处的重要路口，整个的这个电子架构我们都架构上了包括所有的这些资讯网络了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平台里面了解很多很多的资讯。那我想这个都是让我们用路人虽然还没有到达该地方，大概他就可以掌握讯息非常清楚了解的这个。另外第二期就是我们今年我们也陆续跟公务处就是向交通部争取第二期的经费大概1600多万当然这个我们在持续争取中，我们第二期希望做的就是以这个斗六四期中山路连接到台山线到这个绿色隧道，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斗六四期到这个中山路还有这个绿色隧道这部分但是假日的时候在观光人潮，我们透过这个即时自动可控制的号志就是不用人来操控，智慧型的号志，就是车辆多的时候它会自动看两边的车辆，如果多的时候我们就变绿灯随时来掌控，让我们交通顺畅，人车平安。